白白，你都给那溺爱外孙的老爷一样哈，你还给他刻字儿。天哪，你一来这狗享福了。聪明啊，还不找我了。丢丢实在是太聪明了，还说他是个傻狗，他太精了，真是个小精狗。我大伯昨天才来，就溜了他一下，他就不找我了。只能是走南了跟他。白白，他如果是个人，你猜他现在在说啥？出来，出来。我大伯走到哪了？跟到哪？啊！咦，你还给人闹人啊你？看白白，他给你闹人了哈。他知道你会带他出去玩。行，你想跟着大白走是不是啊？你不想要我了是不是？刚出去了还带他出去。你想玩了是不是？原来你是太无聊了哈。气死你。哟，专业卖萌。这什么造型？这啥？开心，嗯，是不是好开心？你戴口罩的，乖乖呀，信号真多，他脑子里边信号真多，一换鞋，一戴口罩，这就是要出门了。才遛你多少回呀你？哎，本来都跟那猪一样，他都不知道叫脚套里边，只会打转。啊！激动了，激动，激动的心，颤抖的狗蹄儿。